能量饮料含有一种流行成分，因其抗衰老和改善健康参数的潜力受到关注。但研究结果是否支持这种炒作呢？我们将深入研究最近的研究，看看这种成分是否真的名副其实。我会分享为何将其纳入养生方案，尽管还在等待关于衰老数据的确认。如果您想要我与患者分享的每周健康研究摘要和健康策略，那么其成分是什么？它是托林。我们首先来看看最近的一项研究，这项研究让每个人都对其对抗衰老影响的潜力感到兴奋。该项研究发表在著名期刊《科学》上。研究人员对牛磺酸补充剂如何影响寿命很感兴趣，他们观察了蠕虫对额外牛磺酸的反应，并发现了以下结果：用牛磺酸治疗的蠕虫的寿命增加了10%至23%。我知道你在想什么。牛磺酸的效果在小鼠身上测试，因为小鼠与人类的生物学更接近。在这种情况下，结果同样令人印象深刻，总体寿命增幅为10%至12%，28个月时预期寿命增幅为18%至25%。因此，这里的影响是巨大的。你可以明白为什么人们如此兴奋。尽管我们与老鼠亲缘更近，但仍是不同物种。那么，我们是否应该期待在人类身上得到类似的结果呢？至少在某一方面，我们与老鼠非常相似。研究发现，牛磺酸水平的有趣现象，随着年龄的增长，这些指标迅速下降。我们在老鼠、猴子和人类身上都看到了这种情况。防止牛磺酸下降可延长 LED 寿命。那么我们也会这样吗？好吧，让我们更深入地探讨为什么牛磺酸似乎有帮助。然后我们来看看目前从人体试验中获得的证据。牛磺酸是一种氨基酸，它天然存在于人体中，尤其是大脑、心脏和肌肉中。它在能量代谢和神经系统中发挥多种作用，含量不足会导致问题，例如它会导致心肌病等疾病，使心脏难以正常运作。几十年来，牛磺酸一直被添加到能量饮料中。关于它如何到达那里，有一个有趣的故事。事实上，我们很早就已经了解牛磺酸了。它于1827年首次从牛胆之中分离出来，这就是它的名字牛磺酸的由来。该名称源于拉丁语。科学家注意到它在肌肉中含量丰富，早期研究表明它与能量产生等方面有关，因此它似乎是加入旨在提高运动表现的能量饮料中的可行候选者。它最早出现在1976年的一种泰国能量饮料中，后来一位奥地利企业家在80年代的一次商务旅行中尝试了这种饮料，就导致了我们熟悉的红牛能量饮料的诞生。咖啡因和牛磺酸的组合是其基本配方，随后被广泛模仿。能量饮料的流行意味着牛磺酸对运动表现的影响已经得到广泛的研究，而且我们有大量数据表明它确实有帮助，至少有一点。我们稍后会看一些数据，但最近人们对 Taurin 的兴趣激增，因为它可能与衰老有关。其原因如下：随着年龄增长，身体系统功能下降，这就是衰老的含义。有些东西正在磨损，这种下降伴随着血液中各种化学物质浓度的变化而发生，正如我们已经看到的，其中一个变化就是牛磺酸含量的稳步下降。但这给我们留下了一个重要的问题：牛磺酸水平下降是否会引发衰老的负面变化，或者这只是一个副作用？想一个比喻，白发会随着年龄的增长而出现，但白发并不会导致衰老，这只是症状之一。那么 Taurin 衰退是衰老的原因还是症状？好吧，我们可以这样来找出答案。如果提高 Taurin 水平能延缓或逆转衰老迹象，这将表明其核心作用。研究显示，这一点在小鼠和蠕虫中得到了验证。补充牛磺酸确实能延长寿命，但它对人类也有效吗？让我们更仔细地看看研究作者还发现了什么，以及为什么它指向一个肯定的答案。他们不仅仅观察老鼠的寿命，他们还想看看牛磺酸是否可以改善其他健康指标。研究人员非常认真，牛磺酸补充剂对小鼠的骨骼、肌肉、大脑和体重的健康影响被研究。以下是他们所看到的：Taurin 治疗可抑制体重增加，增加骨量，增强肌肉耐力、协调性和力量，并减少抑郁样行为和焦虑。他们总结道，总而言之，补充 Taurin 可以改善中年雌性和雄性小鼠所研究的每个器官的功能。因此，看起来 Taurin 对所研究小鼠的许多系统都有强大的影响。但衰老的主要驱动因素发生在细胞层面，我们的 DNA 更容易受损，而且无法修复。线粒体是我们细胞的动力源，但它不能有效工作。干细胞数量减少，
无法替代受损细胞，且开始积聚。这项研究最有趣的方面之一是，研究人员也研究了牛磺酸对这些水平的影响。那么，他们看到了什么？他们发现 Taurin 有助于防止 DNA 损伤，促进线粒体健康，并有助于保持细胞年轻。Taurin 补充剂也导致了更多干细胞的出现。这些结果对于观察到的寿命影响具有重要的补充作用。它们表明 Taurin 对许多细胞水平的过程有积极的影响，而这些过程是衰老的强大驱动力。这就是为什么它如此重要。这些细胞衰老动态与人类的衰老动态相似，因此，如果 Taurin 对小鼠有这些作用，我们就有理由期待我们也获得类似的结果。但是，我们是否有任何人为证据来支持这一假设呢？事实证明我们确实如此。研究人员对老鼠实验的同时，也观察了英国的大量人类群体。他们研究的初始对象为3万名成年人，并对他们进行了30年的跟踪调查。他们发现血液中牛磺酸含量较高与体重指数较低和2型糖尿病发病率较低相关。他们还与较低程度的炎症有关，但他们很快补充说，这种关联并不能确定因果关系。但这些结果与牛磺酸缺乏可能导致衰老的说法一致。他们还收集了另一份证据，以充分证实运动可以改善多种与年龄相关的健康变量。而且，由于他们强烈怀疑牛磺酸具有所谓的抗衰老作用，他们想知道提高牛磺酸水平是否可能是运动具有如此强大效果的原因之一。因此，他们开始观察运动是否确实能提高牛磺酸水平。结果表明，牛磺酸水平确实在运动后显著上升，这进一步证明了牛磺酸的潜在影响。那么我们该怎么办呢？好吧，当谈到脱磷和衰老时，我们已经看到一些有趣的早期证据，表明它可能能够延长寿命和改善健康，但我们需要更好的人体研究才能确定这一点。理想情况下，随机对照试验应持续足够时间，以追踪有意义的结果。在这些研究完成之前，我们需要对自己做出的断言保持谨慎。但衰老并不是牛磺酸引起关注的唯一领域。一些早期迹象表明，它也可能对大脑健康产生重大影响。例如，研究人员研究了血液中牛磺酸水平与阿尔茨海默病和痴呆症发病率之间的关联。根据弗雷明汉研究的参与者，他们发现牛磺酸含量较高与患痴呆症的风险降低26%相关，也进行了一些小规模的临床试验，但迄今为止结果好坏参半。所以我将密切关注这项研究。但我服用牛磺酸的主要原因并不是因为我们有人类证据表明它可以延长寿命或保护大脑。尽管这些领域缺乏令人信服的证据，但我个人仍然认为这是值得的。原因如下：总结，它被证明有助于控制锻炼相关参数。举例来说，2021年的一项荟萃分析结合了10项随机对照试验。牛磺酸补充剂有助于提升脂肪代谢，并减少有氧运动中的 DNA 损伤。在力量训练期间，牛磺酸被发现可以减少运动引起的氧化应激。但我对去年发表的一项新研究更为兴奋。该研究调查了与代谢综合征相关的指标，因此代谢综合征是一个重大的健康问题，因为它会增加患心脏病、中风、2型糖尿病和慢性炎症的风险。作者对研究代谢综合征相关参数的随机临床试验进行了荟萃分析。现在介绍一下背景情况。尽管大量临床研究表明牛磺酸对健康有不同的影响，但仍然存在不一致之处，这使得很难确定牛磺酸是否能降低代谢综合征的风险。这就是进行这项新研究的原因。作者想要阐明 Taurin 的有效性，因此他们对研究与代谢综合征相关的 EPIR 参数的随机临床试验进行了荟萃分析。这些包括胆固醇水平、血压和胰岛素敏感性。该分析包括25项试验，涉及1000多名参与者。牛磺酸能降低空腹血糖、血压、甘油三酯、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 HbA1c 和胰岛素水平，但有趣的是，它对体重没有影响。现在，这些研究中使用的剂量从每天1克到6克不等。分析表明牛磺酸是安全的。然而，值得注意的是，这些数据我们需要考虑偏见的可能性。如果此分析中包括的个别研究质量较差，则结果不可靠。因此，在25项研究中，有18项缺乏有关其如何进行的关键信息，这使其面临偏见的风险。其余7个的偏见风险较低，并且没有高风险，因此就质量而言，情况有点参差不齐。另一个关键问题是纳入研究的持续时间短，大多数持续时间不超过2个月，
只有少数持续时间长达1年。因此，由于这些限制，本分析的作者强调需要进行更长时间的研究来验证 Taurin 的效果。牛磺酸还可以通过其他方式改善心脏健康，例如，一项针对120名高血压患者的研究证明了我们刚刚看到的分析结果之一：托林可降低血压，而且效果显著，达到7个单位以上。这项研究增强了我们对 Taurin 工作原理的理解。研究人员发现，这是由于血管对压力的反应和调节方式的改善。但是，根据我们在视频中看到的大部分发现，我们可以使用更多的证据来强化我们的结论。但如果这是真的，我为什么要服用牛磺酸？对我来说这很简单。即使是初步的，我们也已经得到了各种各样的实验结果，它们似乎都指向同一个方向。旅游似乎对于长寿、健康相关的参数有许多重大影响，但我们始终需要考虑安全问题，并且必须权衡旅游的潜在利益与成本。在这种情况下，潜在的利益似乎大于负面影响。我以独特方式服用牛磺酸。这里的订阅者会知道我还补充了镁，但是镁需要与其他物质结合，例如镁可以以氧化镁或甘氨酸镁的形式出现，但镁也可以与牛磺酸搭配。我在设计微量维生素时决定加入牛磺酸，所以我选择的镁形式是牛磺酸镁。新款微量维生素加粉本身也添加了牛磺酸，总共含有2克牛磺酸，但仅仅因为我服用补充剂，并不意味着你也应该服用。但说到延长寿命，牛磺酸并不是唯一一种越来越受欢迎的补充剂。罗伯特·肯尼迪小儿子的视频显示，他在饮料中放蓝色物质与衰老有关。请观看下一个视频，了解炒作是否属实。